16号，16号。咳嗽一直好，吃了好多西药，有时候来开点中药。我上次跟我问你这边中药他们吃了一副啊，就这2天就好了。其实当时的想法就是做完了拿个结果，所有的出风做完了他留下来，因为我不想再用西医的那一套搞什么药水啊，然后吃些那种做针什么的。这个不要耽误孩子，你要赶紧把氧气恢复起来，不然到时候很麻烦。是时间太长了，我也害怕，反正就是咳嗽，半夜咳嗽，而咳嗽是坐起来公共咳嗽，蛮早起的咳嗽。中医院查说是急性支管炎，咳起来了吧？咳了应该有半个月了。你及时那会你及时晚上咳，对里面是水气。让他去得了没去？有痰多话，该吃药什么咳的、化痰的、雾化、消炎的都吃了。上个星期开始吃药，晚上还是白天咳？有2天晚上咳醒了都没睡着，就醒了就起来了，基本都是晚上咳。然后我跟他吃了5天的阿奇尼素。你这种时候不能再吃那种止咳化痰的药，他没办法的，他控制不了啊。先把它化掉，能调。但是猪肉什么鸭肉可以吃。吃猪肉就可以，鸭肉不要吃。主要是脾气偏温。